这款 PLC 实验箱。首先来介绍一下该实验箱的主要包括哪些电路模块。这一块是那个自动售货机电路模块，交通灯电路模块。那这个是混合液体模块，这个是那个机器人控制电路模块。然后这个是装配料电路模块。这一块是那个灯塔电路模块，这一块是三相电机的正反正控制电路模块，然后这一块是那个三相电机新三角启动控制电路模块，然后这个是24伏的直流电源输出，这一块是继电器模块，然后这一块是那个抢答器电路模块，这一块是输入。CPU 的输入端口，然后这一块是那个 CPU 的输出端口，然后这一块是那个西门子的控制模块，那就是那个标记的主机，然后这一块是那个电机控制电路模块，这一块是那个洗衣机电路控制模块，然后就是8缸2极管电路。这一块是那个按键电路、数据电路模块、数据显示模块，就是七段数码管显示。然后这个是那个水塔电路控制模块。下面我们通过具体的实验来演示一下该显示器的主要功能。我们主要是来与过做一下这个灯塔的实验。我们首先是把那个实验电路连接。具体的实验电路的话，我们可以根据那个实验指导书里面的实验原理图来进行连线。实验电路连接完成之后，我们就把那个灯塔的程序下载到这个PLC 不是 PLC 主机里面去。我们这个是那个程序下载线，程序的一端，程序下载线的一端接到这个 PLC 主机上面去，就接到这个串口头上面去。然后的话，另一端我们就接到那个电脑主机上面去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PLC 实验箱的电源打开。这里面的8缸2极管集时灯被点亮，那个系统说明系统那个上电正常。然后我们打开这个对应的灯塔实验的程序，然后要往里面下载程序的，首先要进行的步骤是，电脑与这个 PLC 进行通信，我们首先设置一下那个通信的协议，或者是串口号。我们选择的是这个。然后我们再点一下这个通信的，要点击这个刷新，双击刷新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那个PLC 的主机的型号，说明这个电脑与这个实验箱通信正常。然后我们点击 OK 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程序下载到这个 PLC 那个主机上面去。这个是那个程序的下载按钮，然后这个是读取 CPU 的那个
读取按钮，然后我们点击下载。点击继续点击下载，点击确定，然后程序正在下载，下载完成之后点击确定运行，然后我们再回到这边这个实验箱，我们根据那个实验指导书的操作，就把这个进行相应的操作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。指示灯在轮流的被点亮，说明我们写的程序是正确的。其他的程序的话，我们可以根据那个配套的实验指导书，还有配套的程序进行相应的实验，然后基本的实验已经完毕。